重点在就是把基本语法结构控制哦，衍生到那个我们的证照考试。那证照考试它比较重要的重点，大概不外乎就是说要考你会不会 input 的东西，然后把它输出我们要的结果。像刚刚那个是 format 哦，那 format 里面的重点大概几个啦？我们大概把那个之前有一些重点哦，稍微再提一下。刚刚那个这个求余数啊，这个是在我的讲义里面的。第几页呢？第三页哈，这边有，比如说层层哦，是平方哦，这个，比如说这个可能要稍微记得的，因为有些同学可能对这个还是不是那么熟。那求余数的部分就是百分比哈，OK，这有些如果你不熟的话，因为好像刚刚助教有发那个笔记本嘛，哦，你们就写一下吧，哦，OK，不然的话就是可以学我了哦，把那个笔。就是笔记做在云端上吧，这个叫我叫做应该叫白板的东西写到云端上，啊，这个好处就是说哦，以后还可以延续继续用。另外的话，它放在云端上面，任何我也可以分享，然后我也可以再重新编辑。OK，那这个方式的话呢，就可以跟纸本哦，也许有个区隔了，所以你会发现我现在很少在用纸笔了，那为什么直接刚才记在云端上就好了？啊，我只要回到家或任何。电脑做完的手机也可以看到，手机做完的笔记呢，云端就是我的电脑也可以看到，两边是互相通的啦。OK，好，所以这个也是一个方法。这上面一些重点啊，其他还有像什么关系运算子，比如说刚刚讲到的哈，那个等号有没有？等于跟这个两个等于哦，最大的不一样是那个等于是赋予得到前面的变数，那这个等于是运算哦，比如说这两个一不一样？哦，那你两个比较，哦，OK，那就是用两个等号哦，哦，这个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。那不等于就是这个，OK，好，哦，啊，这个当然比较大于小于，大于等于小于等，这个比较不是那么特殊。上面这两个可能要注意一下。反正你们将来考试哦，只要熟悉记得规则，然后呢把它需要的东西做出来，其实就通过了啊。OK，应该我觉得也没有什么太复杂的。然后该最重要就记重点，不要记一些有的没的啊，其他的肢解的、我写的都不是太需要花时间在那上面，反正就集中火力啦。OK，好，这样我觉得你考起来也比较会有自信哈。然后其他的话就是这个是交集，这个是联集啊，所以这个可能旁边有例题，这个跟这个，OK，好，这个大于五大于三吗？True 吗？九大于六嘛，也是 true，所以最后一定是 true，所以它逻辑一定会跑 true 的地方。OK，它反之如果 false，它就跑 false，就 else 的地方。哦，所以这个逻辑怎么跑哦，可能要稍微注意，尤其是如果你有一个以上的条件，and 跟 or 哈，那上个礼拜就讲到有关那个，就是那个像一重逻辑、两重跟多重啊，那个叙述方法也要非常熟哦，而且尽量不要打错，像同学常常少打那个冒号。对吧？其实冒号，就差那个地方。如果你少打，它就变红的。啊，只要把它习惯之后，我想应该打得蛮快的。其实程式没几行，你一般考试哦，像刚刚102答案就只有八行，而且这八行哦，基本上呢都长得很像。哦，那前面四行跟后面四行，所以有时候复制贴、复制贴、贴贴贴、改改改就好了。哦，大概102做，如果快的话，可能10秒钟就做完了。哎，真的不夸张哦，真的很简单，只是说你除了要熟练之外，哦，要很精确，可能精确会比熟练重要啦。哦，因为我讲过嘛，哦，程式一定要100分，那你慢一点没有关系，你不要很快，但是做错了，哦，反而我觉得就你要重来一遍，反而更花时间哈，哦。那其他逻辑的叙述啊，有一个结构性，可能要慢慢习惯。另外呢，比较重要的就是说，我们上个礼拜有讲到这个 BMI，提到的比较重要的就是那个哈，像是 format，啊，这个 format 怎么 format，然后还有就是 input 啊，怎么转型？然后我刚刚讲用 eval 转型啊，其他的话还有逻辑判断啊，待会的话我们就直接把它带到那个就是证照考试题啊，最后这个 format 最重要。啊，我有提过哦，format 底下呢。也有一个表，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要几个字的话，你可以用这种叙述方法，冒号后面带几个字，
好，然后如果对齐方式的话，可以指这个小于就是往左边，好，那至中的话就是这边，那靠右，因为预设已经靠右，所以其实理论上应该还有一个符号，它是这个方向的，你可以换个方向 ，OK 哈，它对齐方向，然后其他上面好像都没有考到了，不过至少如果你知道的话，哎，可以自己把它带过来。那我们刚刚有 run 了一下，就是刚刚讲的第目录里面的话，第一类我们先从那个102题，那102里面的话主要就是要做出这个输入的结果，这个输出结果，那我大概来讲一下这个怎么写，答案在这边，所以第一个请各位，也许呢就是先再新增一个什么，你有一个Python 的 project， 也许你把它独立起来，也许这个 project 名称叫什么 TQC Plus， 类似像这样，然后后面的话因为我这边已经有了，我换一个 TQC2， 然后这边一样把它改一下，然后一样 create source， 因为需要在这个 source 这个底下增加一个 source 的 package 目录，你才有办法把 module 放里面，然后把它 next 或 finish， OK， 然后呢待会呢一样，在这边 SR 按右键，你把它 new 一个新一个什么新的一个module， OK， 然后名称的话叫我习惯叫 A102 吧，就是102题，那比如说呢我要做出来的效果啊，这边 template 就 cancel 掉就好了，它会给你一个空白，那就开始写了啊，写的方法你反正你就看一下，它要我们输入这个输出这个，那这个的话它的上面有写到，就是这边到这边要七个字空一格，这边到这边七个字，好，然后前面又有个符号，所以呢理论上先让使用者输入四个东西，诶，怎么让他输入四个东西，很简单，输入之后的话放哪里，放 N1 好了，这个变数名称自己取，N1 里面的话呢那就 input 什么呢，就一个小括弧就好，意思说让你输入吧，不过理论上应该就是里面要跟他讲说请输入第一个词，请输入第二个词，但因为这个考试哦，他不需要，不过我觉得这样感觉会有一点，诶，你 run 了之后发现，诶，需要怎么没有提示，就缺点在这里啊，不过你自己知道就好了，就不用加哈，接下来因为我输入的资料里面呢会是数字，所以数字 input 进来的东西一定是一个文字哦，这个是它的规则，好 ，input， 所以要转型，要怎么转型呢？外面就加个什么 ，e value 好了 ，evil，OK，、okay, 刮弧，然后前刮弧后刮，意思说把它转型。如果是小数点，就变成小数点啊；如果整数就整数。啊，底下这个怎么做呢？你就什么 ，Ctrl C 嘛，对吧？然后 Enter， 四个对不对？然后你就讲把这边改成 N2、N3、N4， 对不对？OK， 那就是让它输入四个，就是跟题目这边讲到啊，让它输入四个。那输出的话就是 print， 哎，我 print 要怎么 print？ 所以底下的话呢，也许你可以空，但不空也没关系。print 什么呢？我要把那个什么呢？哎，这个12跟34啊，输出它要的结果啊。其实你可以看一下啊，这个是第一个嘛啊，放这边，这个是第二个。放这边，而且一定都要七个字，前后一定要这个符号啊。这个的话呢，这边是放第三个、第四个。那底下这两个跟上面很像，差别是说这边要什么靠左对齐而已。所以其实上面跟下面只是重复对齐方式改一下而已。OK， 那怎么做哦？特别注意哦，一 print 之后哦，那我们一样怎么样把那个资料要放进来？不过放进来你不能说 print 什么 print N1、然后逗点就是中间加个空格、N2， 那这样如果直接输出的话，当然如果你这样、把它 Ctrl C Ctrl V， 然后 print 第一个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，但如果现在输出可不可以呢？其实理论上它一样可以输出，可是结果呢、不会是我们要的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做格式化了，比如说我这边 demo 给我 run 一下、OK，然后把资料假设填上去，这 console 执行一下，它 console 没跳出来，可能有点怪怪的，我把它重整一下，请各位先试一下看一下那个102题，
并且试做看看，来画面先还给各位哦。后面你的console不喜欢关掉哦，还有个简单的方法，你可以在 Windows Show View 有没有？这边就有 console，OK， 你就把它打开就好了。好，如果你忘记了，假设这边不小心关掉啊，除了我刚刚讲，你可以让那个好。 就是这个画面全部 reset 的话，你可以这样。如果你不小心，像刚刚有同学来问，不小心把这个关掉了，不见了。当然你有个方法，你直接找到那个东西 ，show view 它叫做什么？它应该叫做哦，这边有没有看到？叫做 package 的 explorer， 有没有这个东西？它就出来了。或者是如果你不知其他另外一个方法，就让它 reset 就好了，把画面重新再。 恢复到预设的环境，这样也可以。OK 哦，所以这个部分的话，大概说一下啊，底下 console 如果没出来，你可以 show view 这边有个 console， 啊，这个底下这个叫 console， 哦，这个可能要稍微记一下哈。啊，其他至于就是说其他的那个画面哦，不是那么重要啦，如果可能暂时会没有用到，你就主要这几个。那比如说我 run 的话啊，假设我今天 print 它。 那刚刚主要是输出什么？输出 N1 跟 N2 啊。那当然最后结果，假设这个输出哦，比如说我今天如果把资料一样填上去，啊，我现在就直接哈，假设偷懒一下，四个都填上去，反正就是一样敲敲敲敲敲 ，Enter 一下啊。我刚刚是复制贴了哈 ，Enter 这个结果。可是这个结果呢，跟我们那个题目档要的结果啊，其实还有几个地方不一样。 其实你就是要把这几个不对的地方把它做出来，那结果就 OK 了哈。比如说呢，有几个地方，第一个呢，前面要加什么？加这个直线。所以呢，几个方法，如果用串接很麻烦，干脆直接用 format。 那 format 怎么做呢？一，直接在变数前面哦加两个双引号，做什么呢？把这个规则给做出来。哎，这个规则。 前面有一个这个哈，直线啊，直线是 shift 加上这个，好，看起来有点歪歪的，是正常，因为字形的关系。内建好像是用星系名体还是什么什么体哈。然后再来的话，就是把这个变数有没有？这个变数就是我们输入的第一个 N1，所以把 N1 放进来。那 N1 要怎么放进来？如果用 format 记得用大括弧，好，变数就是用大括弧，好，然后中间呢空一格，空一格你就空一格，再一个大括弧。 然后后面再一个什么直线，所以 shift 加按这样，哦，那最后呢要把这两个词放到这里面的话，哦，那你就记得哦，在双引号后面加一个 format， 所以打一个 format 前括弧有没有？然后记得哦，后面要加个后括弧，就是用 format 哈，帮我把这个放到第一个大括弧，把这个放在第二个大括弧 ，OK 哈，哎。 那很接近的，只是我还没有什么给他那个七个字哦 ，OK 哈，还有取到小数点第二位，因为题目好像要取到那个什么小数点的第二位 ，OK 哈，所以还有两件事还没做，我们等一下再做哈。小数点第二位跟里面只能够有七个字 ，OK 哈。那我底下这个 N1跟N3跟N4 哈，其实偷懒的做法哈，Ctrl+C 嘛 ，Ctrl+V。 然后把它改成什么？改成3，改成4 ，OK 哈。然后我再 run一次给各位。那执行，啊，所以输入一样，输入四个东西，啊，输入四个。然后输入完之后呢，它就帮我把第一个这个嘛哈 N1 放到里面去，啊 N2 放到里面去，啊，帮我把它输出 ，Enter 一下 ，OK， 哎，那你看哦。 已经很接近了，有没有？这个跟这个，基本上对这个，这个对这个，差别就两个地方。第一个，它一定到小数点第二位，有没有？都第二位，点3就变点3里。OK， 第二个的话呢，就是里面呢一律就七个字，而且这边加一个空白哦 ，OK， 然后又七个字。那做法呢，我上个礼拜好像有提到了。其实哦，第一个。 如果要取到小数点第二位，还记得吧？一先冒号，点怎么呢？2F， 哎，对，这个一定要记得哦，因为考试就考这个，这个叫取到小数点的第二位
OK 哈，其他一样嘛。另外的话，如果要七个字的话，请你在什么点跟冒号中间有没有加一个七就好了。七就是七个字的意思，也就是输出的时候啊，反正它就占七个字。 OK 啊，如果不足七个字，其他就变空白。OK 啊，如果超过七个字，它会自动把七个字再扩张出去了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子哦。好，就完成第啊，其他怎么做？所以哦，聪明的办法，复制有没有？这边把它盖过去就好了嘛，有没有？这样一样，所以就是七个字，然后一个空白，再七个字，然后一样取到小数点第二位。好，那这边一样把它盖过去，盖过去。OK。 好，那这样的话哦，就把这个再输出一遍哦，再 run 一下，对，把它再执行一次。哎，有没有看到跟这边的话，基本上这个跟他要的一不一样呢？哎，基本上就一样了。那我怎么知道是对的哈？其实你可以 check 算一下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到这边一定是七个字 ，OK 啊，空格空一格哦，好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刚好有七个，这样就没有问题啦。不过考试哦，像我的经验是这样，就是很容易差一个字你就错了，哦，尤其是就反正就差一个空白哈，你 run 很久，哎，奇怪怎么都一直没有拿到分数，就是差一个小地方 ，OK 哈，那底下这个地方。 其实跟上面很像，差别就对齐方的靠左对齐，所以其实哈底下这个两个哈很简单，你就把刚刚写的这个复制，然后呢把它贴到底下来，好，所以 Enter 贴上，改个地方，哪个地方呢？对齐哦，有没有？对齐，请你放哪里？放在冒号的后面。如果要靠左的话，加个小于就可以了。这个就是啊，靠左对齐。 OK 哈，靠左对，把这个一样复制到这边，这个一样复制到这边。好，这样子就大功告成。最后呢，再 run 一下，怎么 run？ 我的习惯这样，把这个再复制一下，因为等一下不用再敲那几个了，不然的话每次要敲一次很麻烦哦。我就复制它，然后 run 它一下，一样其实等于就是说再输入这四个了哈。如果你要慢慢敲也 OK 啊，输入之后的话哈。 Enter 把这四个词丢到 N1 到 N4， 好，然后分别输出哦。所以 Printer 看一下哦。如果你最后看到的结果长得跟他要的一模一样的话，那恭喜你哦。如果你考试的话，这一题就10分了，你就拿到10分了。OK 哈，那基本上就几个关键地方哦 ，check 一下，它一定是什么，也是七个字。 但是一定是靠左对齐哦，靠左对齐哦，所以靠左对齐，他拿那个小鱼，其实蛮好记的哦，有点像一个箭头，我都用记那个箭头。如果你要至中的话，就是那个箭头向上。OK 哈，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啊，程式其实不多了哈，就是8行，如果你做的熟的话哦，大概应该不到1分钟就写完了，不过前提是要对啦。OK 哈，来请各位试一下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。那这一题呢哈。 最大的困难的地方应该是要熟悉那个 format 使用方法。OK， 所以这一题的话，基本上就考你对那个 format 的使用哦熟不熟练哦。OK， 试一下哦。